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仲轩。OK， 今天要来打嘴炮，打嘴炮谁呢？就是这位陈瑞明先生，他在前几天发了一个批评护理师的影片，我看了真的非常非常不爽。那一定会有很多人说，你是不是想要借由这一次的话题，然后想红或者是炒话题、炒知名度 ？No， 完全不是，因为我最近没有梗，不知道拍什么影片，所以 sorry。刚好我看到他的影片，我就是很 very very 的生气。妈蛋，护理科很屌是不是？每天都在抱怨多辛苦多辛苦，请问？一下，你们实习的时候时速是不是都很短？护理科我可以简称叫做台女聚集地，眼睛基本上都长在头上，所以都交不到男朋友。我就拍个影片来怼他好了。他在 YouTube 的文章里面呢，还说护理人员真的好辛苦哦，穿的制服好看，做的事情懒散。我不出嘴一下，还以为台湾护理人员都是这样嘞，打给你死！讲到什么话？护士就是护理师，做的工作有不一样吗？一样嘛，对不对？妈的，真的是一群输卵管！我打给你死嘞！你长得才叫排气管嘞！哦，对了，讲排气管好像也侮辱到排气管了哦。我就算动用全台湾、全世界的形容词来形容你这个人，我都觉得我弄脏了那个形容词。像我平常谁都敢惹，我就是不敢惹护理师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太常生病了，我太常进医院、进诊所，所以我非常非常怕成为护理师的黑名单。陈瑞明先生，我真的很担心你，你现在已经是护理师的口袋黑名单了。你不会怕你以后去医院，然后护理师认出你，然后点滴给你乱打，或是药给你乱开吗 ？OK， 我相信专业的护理师不会这么做，但是呢，他们心里一定很毒辣。怎么遇到这种客人呢、啊？我怎么遇到这种排气管呢、啊？哦，傻眼哎！为什么有些护理师不喜欢被叫护士？在台湾很早以前，护士是个很低的一个职位。在很早期的时候，就好像你在工作职场上，你不喜欢被人家讲你是菜鸟吧，就一样的道理啊。在那个时候，护士是个很低的一个职位，所以现在换了一个时代之后呢，甚至有些医院会在医院公告说，请称呼我们为护理师，甚至有些医院就做到这样的程度了。你有想过护理师每天都要面对各种不同的家属跟不同的麻烦病人吗？你看他们薪水不成比例，医疗关系又差，医疗暴力又多，工作时间长，不能放台风假，请假又要补班，还被有些医师当作小妹在那边打杂的，甚至是像我刚刚讲到的，被部分家属或是被部分病人当作服务员在那边指指点点，他们那些苦谁懂啊？陈瑞明先生，可不可以搞清楚好不好？搞清楚再发影片。像平常我常常也得罪人，我都觉得我够白目了。我今天竟然找到可以比我更白目的人，好不好？你真的不需要为了刷存在感，然后出来拍影片，好不好？你这样真的是侮辱到了我们，好不好？你直接侮辱到我们的职业了，你真的是侮辱到了我们了，好不好？你以后拍影片可不可以注意一下排气管？排气管，我来叫你排气管，有没有听到排气管？而且我觉得，如果你今天拍这个影片呢，只是单纯想红而已，我觉得你也不必了，因为你再怎么红也不会比我红，因为我他妈就是国际大正妹，好不好 ？OK。影片结束了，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就喜欢，不喜欢我影片的话那你就可以 get out。 Yeah， 重点是最重要的一句话就是各行各业大家都要尊重，无论你只是一个很小很小的打杂员工，那也是你的职业，你需要做的非常非常简单，就是尊重每个人的职业。如果今天有人不尊重了你的职业的话，你应该也会很生气吧，对不对？将心比心，世界会更美好。 Bye。